叫朱长贵，我是安徽人。我以前在无锡购买的这个火车站等三天了，那么呢，我也买了三次票，退给他票扣掉我23%，那另外的话现在是，我购买了一个老年机，够不到手，扫不来这个码，我也办了这个购买了黑手，都不回家，求求你们相关部门能不能帮助我回家？我今年70岁了。你有身份证是吧？74，你在这里躺了几天了？3天。嗯。他们怎么说的嘛？跟你怎么解决的？没解决呢。没有解决。昨天晚上在住这里，昨天晚上今天下午现在回这里了，可是那天上不了那个行程吧？火车票买了吗？上不了车，就是因为没有行程嘛，是吧？是不是大爷？你想不想回去？想回去。我想。你想回去？